大伙儿一鼓掌啊，看得出来，都喜欢听相声。是，相声是最简单的艺术形式。嗯，说好了不容易，得下功夫。状元才，英雄胆，城墙后的一张脸。嚯，怎么讲呢？状元才，嗯，什么都得知道，得博，天文地理无所不知。嗯，英雄胆，这怎么讲？站在这儿不能害怕。那倒是。哎呀，台下这么些个人啊，还都有脑袋，多新鲜！害怕了，哦，这就怕了，说不了相声。那是城墙厚的一张脸，怎么脸还得厚呢？哎呦，这么些人，又怪害臊的。哎呦，完了，说不了相声，抹了。这说的是心理素质哦。状元才，英雄胆，城墙厚的一张脸，这是基础，而且还要有艺德。那倒是。台下坐着多少人，对我们来说是一样哦。一个观众也得这么说，对，十万个观众也得这么说，一样。多少你都得好好的演出。嗯，今儿人少哦，偷懒儿吧？怎么叫偷懒儿啊？这就不好好说了哦，没有艺德，这不对了。这跟澡堂子是一样的。嗯，来一个人，你能不让人洗吗？那不可能啊，挺大的池子，就一人跟这儿洗。嗯，经理越看越恨得慌。哎呀，嗯，那么大的池子，那么些个水，嗯，那么些个店，费他一人跟那儿搓，嗯，放水，放水，这位洗得正高兴呢，啊，一低头，哟，退潮了，放水了，不行，那肯定不行，人多人少都得好好的演，对，什么场合都得用力的说。这是应该的，最主要的。而且演员拼到最后拼的不是力气，那拼的是什么？文化。哎，这是底蕴，拼的是知识。嗯，这方面，嗯，于老师做得非常的好。哎呦，您这客气了，得家传了，夸奖。人家那个家里边是书香门第，对，宦官之后。宦官之后，你先别说这个身份。对对对，打住吧，打住吧。宦官之后不像话，那应该呢？官宦之后，官宦之后，哎，他们老爷子，嗯，哎，嗯，这份儿的，夸，北京人啊，对，老北京，上北京一扫听，嗯，于老师的父亲是欧阳老爷子，那个，哎，你这什么乱七八糟？你先等会儿，我姓于，我爸爸会还弄出一父姓来，还，我就喜欢这，我不知搁谁身上合适。别搁我身上啊！啊，这也得姓于。他爸爸，嗯，给他做了很好的表率作用。那倒是，那是念书人的底子哦。而且来说，琴棋书画，嗯，样样精通，哎，很丰富。这四个字啊，看着简单，琴棋书画，嗯，真能做到好而又好，精而又精，嗯，不容易。那太不容易了。你就拿这琴来说，抚琴。孔夫子说过，嗯，念书人都得会弹琴。那是代表了身份哦，陶冶情操，高雅。什么琴呢？嗯，不是说口琴呢，嚯，钢琴呢，嗯，手风琴，不是，那是西洋乐，瑶琴。对，这是古琴，也叫玉琴，是古琴。哎，上古那叫伏羲式。哦，瞧见凤凰落在梧桐树上了，嗯，把这梧桐树伐下来，哦，一量这尺寸。三丈三，有尺寸，一剁三开，正当中这节儿，嗯，搁到长流水里边泡七七四十九天，哎呦，取出来阴干了做的这个琴，太讲究。哎，外按金木水火土，嗯，内按宫商角徵羽，您瞧瞧，哎，五音，嗯，后来周文王想儿子，哦，想伯邑考添了一根弦，嗯，这叫文弦。是武王伐纣添了一根弦，这叫五弦，文武，总称文武七弦琴。您瞧，他爸爸这方面高手，那练过，没事老爷子就练。哎呀，啊，这玩意儿不是说当时弹当时会，那当然，爸天天只要有功夫啊，功夫啊，小偷啊，这是弹琴的吗？这个练这个指法，那也得正面练呢，有知音呢，啊，有知音，有时跟家待着不爱弹，哦，摇琴有规矩，六忌七不弹。怎么讲？哎，好多种说法，其中最要紧的，嗯，不对知音不可谈啊，得有知音。有时等着，哎，知音来了，哦，街坊王奶奶，嗯，这王奶奶是我爸爸知音。王奶奶来了，哟，嗯，西门大官人呐，你先等会儿，
我爸爸怎么又西门大官人了？大了好写字是吧？那跟西门不挨着呀？笔名叫西门楼主。我爸爸起这缺德名字吧？啊，西门大官人呐、啊。哦，弹琴吧。哦，爱听。他爸爸也高兴。是。哦，王妈妈来了。王妈儿啊，坐着坐着坐着，焚上一炉香。还焚香？哎呀，把这琴摆好了。哦，他爸爸这弹着。嗯。王奶奶坐在旁边、哦、欣赏着琴，是点根烟，哦，还抽烟。什么模样？这王奶奶流氓范儿啊！这弹吧，哦，弹，来吧，嚯、哦！你爸爸这啊，闭目凝神，啊、养精蓄锐。当，哦，当。当当当当滴当滴个滴个当滴个滴个当当当当滴当这甭错了你这等会儿吧我爸爸坐猪圈里弹琴的猪八戒出来才这曲子呢知道吗王奶奶边伴舞别伴舞了就是弹琴嗯琴棋书画还有下棋呢哦，棋他也会下棋，了不得呀！嗯，大伙儿都看过下棋的，都知道，这可不是一般人玩得了的。嗯，子儿摆好了，哦，你父亲坐在这边，是王奶奶坐对过，老有这王妈掺和的，没有别人，他们俩是就这老两口子。哎，什么叫老两口子？废话，老坐一块儿，那不是老两口子啊？下棋，这叫着棋呀、啊，各位对弈嘛，这叫着棋。咱看看历史上那些个名人高人，啊，包括现在下棋的这些名人，什么聂卫平啊，这些位高人，是是，那不是一般人，得有脑子呀、啊，动的就是脑子。哎，有时半天哪，半天不走一个子儿，是吗？坚持了半天，你爸爸这才拿起一个来，思考完了。嗯，军长，对军棋、啊，不是还等着走呢？哎，嗯、不是得下象棋呀、啊？谁会呀、啊？哎这什么学问？别玩了，别玩了！哎、啊，你爸爸还挺遗憾。哦，哎呀，我都听了。哎，什么玩意儿？琴棋书画嘛，这玩牌呢？这陶冶情操。嗯，你父亲尤其是画画。哎，这是正经的。列位，这画画不这么简单。哦、嗯，他爸爸画画可好？他练过。哈，何止练过？嗯，什么叫梅兰竹菊啊？啊，风花雪月。呵，他是专门学的是那个谁呀、啊？学那个斯坦尼斯拉夫斯基。这是画画的吗？哎，外号霍斯塔尼斯拉夫斯基。哎呀，外号太难说了。画画，哎，画，尤其爱给人画扇面啊，扇面是讲究。各位，我不知哪位啊，好研究扇子啊。嗯，这扇子学问可大了。扇子啊，过去有讲究吗？嗯，和这个文胸五度僧道领，书口一袖眉山间。你给我们细讲讲啊。文胸五度，嗯，文人这扇子不能打开了，这、哦、这样，这都不行啊。撕开了，哎，就来这么一点儿。哦，这叫文人，一个小角扇胸口。哦，俩念书人这儿遇见了，啊、哦，嗯，仁兄您好，哦，贤弟你好、啊，哎，请问一下，嗯，这个字念什么呀？学问了，啊、这念二。哎，什么文人呢这？文人扇胸口啊，文胸，嗯，五度呢？这是练武的人扇肚子。哦，这显得气势，大哥。兄弟，哦，练了吧，练了。嚯，刚才是俩马，嗯啊，俩蛤蟆，俩蛤蟆。文胸五度，僧道领，这是和尚老道，嗯，扇这领子这儿，哦，这儿进风。啊、哦、哟，呵，啊、哦、这个师兄，哦呦，师弟啊，兄弟，忙吧？是、啊、是，刚才有趟佛事，哦，家里边出殡，哦，让我们去念经去，哈、啊，去太早了，给轰回来了。怎么呢？人还没死呢。废话。轰回来，文胸五度僧道领，哦，书口一袖眉山间，这句话说书的先生扇嘴，哦，嘴热热扇嘴、嗯，哎，一袖一，过去那差人差役衙役袖口，小扇子倍儿精致，嘿，张头李头，嗯，怎么样？还行，赶紧扇、嗯，一会儿带鱼臭了，哎、这好，这螃蟹带鱼呢，眉山间、哦，没人，走东家串西家，嗯。扇肩膀哦，这儿哟，这不鱼的财主吗？啊啊！听说您家大少爷于谦可不小了，该结婚了啊！给说一姑娘可漂亮了，是啊，哪儿都好，那就行，就是没鼻子，哎，没鼻子，那还要的吗？那讲究，不是光扇，这玩意儿能收藏，还收藏好扇子，十几万、几十万啊，倒有。他父亲有把好扇子，是那个这大边小边都是象牙的，
纯象牙，这两边的边啊，这叫大边 啊，大边象牙，小边也是象牙的里边，而且这不是素的，那是象牙上一面刻着字儿，一面刻着画，那就是微雕了。清末民初，江南最大的牙雕大师叫于树，有这么一位于树给刻的字儿，是刻的字儿，刻的画，打开之后里边张大千的字儿，嚯，一行大字儿，写的是师太，你就从了老衲吧，什么乱七八糟。是张大千写的，这是流氓和尚写的，这是扔着卖二十来万，谁敢要啊？这玩意儿，这扇子一般人谁敢拿出去？啊，对，非挨打不可。不是谁舍得拿出去？也就于老师还拿得上街呢。哦，还当然了，你让他这个呼的呢，他也舍不得。哎，那是，哎，摆个样子。嗯，哎呀，扇的时候扇子别动。哦，哎，这叫什么扇法啊？这倒是什么扇子，费脑袋，这个就是玩扇子。讲究主求人来您给写个扇面吧，哎，或者您给画一扇面吧，那叫墨宝啊。真正那个好画家，你找人家画去，人家轻易不答应。那是没有说画扇面立等可取的，没有，这是钱，求人家您受累吧，求您墨宝给画画吧。哎，八个月，嗯，半年，是经常的事儿，且耗着呢。唯独他父亲啊，嗯，他父亲啊，嗯，这方面做的比谁都好。那是老爷子画的也好。哦，咱们前面介绍了，嗯，霍斯坦尼斯拉夫斯基。行，太难说了，就爱给人画扇面。哦，哎呀，站住！哦，拿着扇子了，别动。嗯，我给你画一个，敢跑这就拿砖啊！哎，这干嘛还开人家呀？不让画弄死你！好家伙，遇上流氓了，知道？好画扇面。哦，年轻那玩意儿，嗯，那玩意儿画的还挺多的。哦，后来上岁数腿脚不行了，画的就少了。这还腿脚什么事呢？年轻时候人家跑他能追得上，后来腿不行了追不上，数量下来了。哎，求着人家画是怎么的？可爱画扇面了，见骨子。那回给我爱画了啊，您也求过他的墨宝？我也是倒霉催的，嗯，买一扇子让他碰见了，他一把抢过去了，嗯，让画不让画？哦，不让画我死去。哎，这别介，我看您画一什么呀？嗯，给你画一美人，爱不爱？哦，传统画法画美人。嗯，美人都知道画个西施啊、貂蝉的、王昭君呢、啊、哎，画个侍女。您是画这个不？嗯，新的。新的是？哎，画影星。谁呀、啊、哎，大影星，爱不爱？爱。画谁啊？嗯，章子怡，爱不爱？不能画章子怡。我给你画一章子怡，爱不爱？好。好呗，爱呗，啊。嗯嗯。多长时间？嗯，二十天。啊、哦、这倒快。二十天之后我去了。哦，大爷，我那章子怡得了吗？啊，他这拿出来啊。哦，章子怡画成了。嗯，怎么了？姚明爱不爱？啊，你改了姚明了，画的稍微大点了。哦，那改姚明好改啊？好改。嗯，就把鞋画大点就行。对，好，压根就是按姚明那么画的。这得几天？嗯，八天。啊，这更快了，等着吧，反已经化了。嗯、啊，改一鞋的功夫。八天我去了。嗯，大爷，我那姚明呢？哎，拿过来吧，姚明画得了。嗯，怎么了？风景画爱不爱？哎，好，改风景了。那画一2012的年底，这好嘛，要死。嗯，拿不回来了呀。是啊，这个呢，三天。啊，改风景。三天吧。行。三天后我又去了。嗯，大爷，我那风景画呢？哦。风景花了，嗯，黑扇面爱不爱？这就涂黑了。我给你画的海苔，那用画吗？那个，要不你找人写金字去得了。那您是干嘛吃的？这是上岁数了啊，手一哆嗦，画不好。哦，写字还行。哦，写字行。哎，他爸爸写字还行，也得功底。写字外号活布莱希特，这都不挨着您这都。霍斯坦尼斯拉夫斯基，哎，对，都是搞表演的。霍布莱希特，嗯，尤其写大字儿，哦，列位，一个大字儿，一个小字儿最难写。那笔画少的难。你说蝇头小楷这么点玩意儿难写，嗯、大字儿也难写。嗯、是我看过他爸爸，哦，那大笔跟墩布似的，这么大笔。说呢，咱不懂是叫大抓笔，是大托笔啊？是啊，就不知道大墩笔啊？什么这是？墩布墩布墩。那这是。这不是翻译过来的啊？嗯，老么大跟擦地那玩意儿似的，在家写，那就是擦地，真有气质。哦，好家伙，我看过老头哦，大字小字写都好。是啊，有时候有时上家去，大爷，嗯，您给签个字，嗯，拿毛笔给人签字，那见功夫。哎，要我的名字哈，嗯，严德了墨，嗯，写我的名字啊，写。嗯嗯，
我爸爸带着俄罗斯血统呢，是怎么的？这名字这么长啊？就写错这是、哎、不怎么样。小字大字，哎呀，大字那么大个儿。嗯，我见过，我真亲眼见着，一字这么大，大个的那笔蘸好了墨，哗哗哗写完了，嘿，挂上了、哦、啊！我是霸王。哦，写这个字。霸王项羽那是英雄。对。至今思项羽，不敢过江东，有气势，谁敢跟他比？没错，也就你父亲。哦，四个大字儿，我是霸王。哎，写完挂上了。嗯，搭着咱没文化，念反了。怎么呢？哟，王八是我。